俄罗斯总统关于核力量警戒级别的极具挑衅性的言论。据悉，米利这里指的是俄总统普京在2月27日下令将俄罗斯战略威慑力量转入特殊战备状态。普京当时表示，做出这一决定的原因是西方政客在发表挑衅性声明。当时在发表视频讲话时，普京说道，西方国家不仅在经济领域对我们国家采取不友好的行动，而且北约主要成员国的高级官员还对我们国家发表了挑衅性言论。